各位朋友，我知道最近呢有很多的网友对于中国政府的这个外交政策呢是大有意见，说对付日本、菲律賓這樣的這個上來挑釁的這種彈丸小國，你像菲律賓這種那個群島的小國，那你還不趕快的教訓他不就完了嗎？把那個破船給他揚了，是吧？把那個菲律賓侵占的島礁給他奪回來。可是呢，中國政府現在可能顧慮挺多吧，無論是什麼樣的一個考慮呢，那他不想動手。那不想動手的話，那如果是除去這種武力的可能性的話，那怎麼來對付日本、菲律賓呢？我覺得即便是最開始不動武的話，那最後還得走向動武。那既然有這個粉絲要問說，這除去戰爭以外還有沒有別的辦法呀？其實倒還是有的對付和日本、菲律賓呢，就用出這一招來。有人說呢，可能這個中國政府這一招他都不敢用，那我就沒法了。兄弟們，日本這回是真敢說。6月1日，我們剛出動海警船，對日本和菲律賓妄圖單方面啟動海域劃界談判表明立場。第二天，日本就出來回敬了。內閣官房長官木原忍在記者會上說，日菲達成的海上邊界劃定協議對第三方不具有法律約束力，也不存在國際法問題。他還說，這個協議只涉及日本和菲律賓，跟中國無關。這話說得理直氣壯，可問題是，你們劃的海域在中國台灣島以東，是大陸架的自然延伸。你跟我說無關，這背後究竟藏着什麼？木原忍這個人，日本內閣官房長官菅義偉時代就是核心幕僚高市早苗上台後留任，是日本政府的門面之一。他說話向來謹慎，但這次把話說得這麼死，說明日本是鐵了心要跟菲律賓綁在一起。日菲謀劃劃界的海域位於台灣島以東，這片海域的大陸架是中國陸地領土的自然延伸。根據聯合國海洋法公約，沿海國對大陸架擁有主權權利，中國天然享有這片海域的管轄權。日菲兩個國家跑到別人家門口劃線，還說跟主人無關。這不是談判，這是偷竊，細節讓人憤怒。木原忍說協議對第三方無約束力，這話本身沒錯，任何雙邊協議都不能約束第三方。但問題是，你們劃的界已經侵占了第三方的主權權利。好比你跟鄰居商量，把他家的牆往他家院子裡挪2米，然後說這協議對鄰居無約束力，鄰居不瞅你算他脾氣好。日菲現在幹的就是這種事兒。你們可以簽協議，但簽了也是廢紙。中國不承認，國際法也不支持。然而更令人震撼的是，日本還把這個協議包裝成自由開放印太框架下的典範。什麼叫典範？就是你搶了別人的東西，還說是給大家做榜樣。這種話術騙得了誰？菲律賓這些年跟中國在南海有爭議，日本趁機插一腳，不是為了幫菲律賓，是為了給自己在台海方向找支點。台灣以東海域是解放軍前出太平洋的關鍵通道，日本在這裡劃界，等於試圖在法律上鎖死這條通道，用心不可謂不深。這不禁讓人發問，中國會怎麼做？答案已經有了。6月1日，海警船已經出動，那只是開始。後續的措施可能包括在相關海域增加海警巡航頻次，宣布相應的海域管轄範圍，甚至組織海軍艦艇進行針對性演練。你們劃你們的界，我巡我的海。誰的劃界能變成現實，靠的不是嘴，是船。從個人視角看，日本這次的表態看似強硬，實則心虛。木原忍強調對第三方無約束力，恰恰說明他們知道這個協議在法律上站不住腳。真要是有理，就不用反覆說不存在問題了。越是強調沒問題，越說明有問題。日菲想靠一紙協議改變海域現狀，天真。台灣以東的海域不是你們兩家說了算的。我們不禁要問，如果我們單方面處理日本的相關海洋權益，日本會接受嗎？答案顯而易見，充之鳥礁，日本自己都知道那是個礁不是島，可他偏偏要主張專屬經濟區，中國不認，日本也沒轍。現在輪到日菲對中國幹同樣的事，中國不認，你們也沒轍。海警船已經出動了，後續還有沒有別的動作？等着看。主權利益沒有讓步的可能。
這句話不是說說而已。琉球群島不屬於日本，巴丹群島不屬於菲律賓，這就是反制日菲的正確方式。蔣介石歷史罪人，不佔領巴丹群島、八重山群島，成天圍攻島上共產黨白色恐怖。先看清兩個最核心的事實，這也是當下反制日菲最硬核的法理底氣。琉球從來都不屬於日本，巴丹群島也從來都不屬於菲律賓。這不是主觀說辭，是二戰國際公約和數百年疆域史料明確敲定的定論。二戰結束後，全球戰後秩序的核心文件開羅宣言和波茨坦公告明確限定了日本的合法領土範圍，日本主權僅保留本州、北海道、九州4國4座主島，除此之外，所有靠侵略奪取的島嶼和土地全部需要無條件歸還。琉球群島歷朝都是獨立藩屬國，長期向中國中原王朝稱臣納貢，接受中原王朝的冊封與管轄。日本近代通過武力吞并琉球，屬於赤裸裸的侵略行為，不具備任何合法主權依據。1951年的舊金山和約再次明確，日本主動放棄對琉球群島的所有權利訴求，琉球群島由美國代為托管。這份條約沒有任何條款支持日本收回琉球主權。1972年，美國私自將琉球的施政權移交日本，屬於美日兩國的私下交易，完全違背聯合國托管規則，沒有任何國際法效力。國際社會至今沒有任何正式文件承認日本擁有琉球群島的主權。八重山群島作為琉球群島的重要組成部分，法理上同樣和日本沒有任何歸屬關係。這片海域緊鄰台灣東部，是扼守西太平洋航道的關鍵節點，戰略價值極高。再看位於台灣東南方向的巴丹群島，這片島嶼的歸屬真相更是被長期忽視。早在元代，官方史料就有對巴丹群島的管轄記載，當地部族主動歸附中原王朝，納入中原海域治理體系。明清兩代持續延續對巴丹群島的管轄，將其劃歸台灣府統轄，屬於明確的台灣附屬島嶼。歷代中國漁民常年在周邊海域作業，停靠補給，是這片海域最早的合法使用者和管轄者。近代國際條約也直接佐證這一事實。1898年，美西巴黎和約畫定菲律賓領土邊界，明確以北緯20度線為北界。巴丹群島整體處於北緯20度線以北，完全不在菲律賓領土範圍內。菲律賓如今對巴丹群島的實際控制，只是戰後順勢佔據的結果，沒有任何歷史依據和法理支撐。依托非法佔據的巴丹群島，菲律賓不斷向北擴張海域訴求，頻繁在南海挑起爭端。梳理清楚兩層法理事實，就能看懂近代最大的戰略失誤。二戰勝利是中國近代難得的全勝局面，本該借機收回所有失地，鞏固海疆版圖，徹底掃清周邊海域隱患。彼時日本戰敗投降，軍事力量全面瓦解，美軍尚未在西太平洋完成深度布局，日菲兩國完全沒有能力阻攔中國收復島嶼，劃定海疆。這是百年難遇的海域主權重訴窗口，可惜這一絕佳機遇被徹底浪費。當時的民國政府沒有任何海疆開拓和主權鞏固的動作，既沒有出兵駐守八重山群島，也沒有接管巴丹群島，主動放棄了本該屬於自己的領土權益。本該用來守護國土、拓展海疆的兵力被全部投入到內部對峙當中。民國政府長期在各地推行白色恐怖，重点圍剿境內進步力量，消耗了全部国力和軍事精力。當時國內大量進步人士、愛國群眾遭到打壓迫害，社會發展全面停滯，國家重心完全偏離了主權維護和民生發展，對外軟弱退讓，對內嚴苛打壓，成為那一時期最鮮明的特徵。正是這次歷史性的決策失誤，給後世埋下了無盡的海域爭端隱患。八重山群島被日本持續管控，成為日本介入台海布局西太平洋的前沿支點。巴丹群島被菲律賓長期占據，成為菲律賓在南海碰瓷、擴張海域權益的核心跳板。後續幾十年的中日、中菲海域摩擦，根源都來自這次主動放棄的戰略空白。很多人糾結當下的海域爭端，
卻看不清問題的本質。日菲兩國在海域問題上的囂張底氣，從來不是自身實力足夠強大，而是抓住了近代中國錯失的主權機遇。如今反制日菲不需要被動應对零星摩擦，最核心的方式就是重啟法理溯源。官方持續重申琉球主權未定，巴丹群島不属于日菲的核心事實，就是最精準的戰略反制。國際法的核心原則是法理優先，歷史有據。只要持續夯實兩層核心法理，就能從根源上瓦解日菲兩國的主權訴求，打破其長期占據的既定事實假象。琉球群島主權未定的定性能夠直接打破日本對琉球的合法占有偽裝，牽制日本整體西太平洋的軍事布局。巴丹群島法理歸屬的重申能夠直接否定菲律賓的北部海域邊界，壓縮其南海挑釁空間。歷史從來都是最好的教科書，近代的退讓和內耗讓國家錯失了鞏固海疆的最佳時機，留下綿延數十年的領土爭端。任何時代內部安定，對外強硬才是守護國土主權的核心根本。當下的海域博弈早已不是簡單的島礁爭奪，而是法理話語權和戰略主動權的博弈。重拾歷史法理依據，堅守固有領土底線，才能徹底扭轉被動局面，掌握西太平洋海域的主導權。過往的歷史失誤無法改寫，但當下的戰略選擇可以掌控。正是琉球巴丹群島的真實歸屬，堅持法理維權，持續精準反制，才是守護海疆、震懾周邊挑釁的最優路徑。如果連除去戰爭之外的這一招都不敢用的話呢，那就只有最後一招了，忍着吧。点個訂閱，咱們下集再聊。